大家好，我是墨迹。今天我们来讲中共政治经济史第五部分，93年到现在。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分税制，主要讲分税制的成因、内容以及对后来中国经济造成巨大而又深远的影响。如果说工资是普通人的收入，那么税收则是政府的收入。普通人工资养不活自己时，就会想办法干点副业赚外快。如果外快收入远远大于主业，他就很可能放弃主业，集中精力赚外快。地方政府也是一样的。当中央政府通过分税制分走了地方的收入大头，地方政府也会在其他地方想办法。分税之后，中国就开启了轰轰烈烈的城市化进程，也叫土地财政。过程是这样的，政府从农民那里低价征来土地，高价卖给开发商，再把优质的教育、医疗等公共资源都集中在城市，再联合开发商一起把房价炒上天，然后鼓励人们买商品房做城里人。结婚要买房，生娃要买房，送娃上学还得有房。总之，主流价值观给你造成的印象就是只有买房才有尊严和安全感，没买房的都是贱民，不配生活在城市。剩男剩女就是对没买房且违背主流价值观的单身男女的一种文化歧视。当然，这一切都是为了让你买房，因为只有更多的人进来买房，才会有更多的开发商来买地，地方政府才会有更丰厚的收入。而让地方政府通过卖地来增加收入，又是因为分税之后中央分走了地方的主要财源。所以说分税制实在太重要了。理解了分税制对地方政府行为的导向作用，也就理解了我们自己到底生活在怎样的世界。毕竟这个国家的一切资源都掌握在政府手里，政府的发展方向就是14亿人的发展方向。政府要搞计划经济，全国上下都得一起搞，不搞就是逆流，会被摧毁。政府要改革开放，各地官员必须放下身段，招商引资，不积极的会被淘汰。同样，政府要发展土地财政，你想在城镇建私房、盖小产权房，都是不允许的。就算你勉强盖起来了，没有政府颁发的产权证也无法交易，这样就不会冲击商品房市场，进而冲击土地市场。当然，现在土地财政搞不下去了，又开始打房子的主意，又是房产税，又是遗产税，还有农村宅基地税什么的。为了扩大税源，原本不给产权证的自建房、小产权房，慢慢开始承认产权，也允许办房产证了。法律制度也好，政策政令也好，一切都是从增加财政收入考虑的。理解了这一点，就不会觉得一些政策莫名其妙了。有些看上去莫名其妙的政策，你把它放在一揽子政策体系里看，就不会觉得突兀了。说完这些，我们来讲分税制的成因。前面讲过，为了鼓励地方政府发展经济，中央对地方实行了财政包干，跟不同的地方制定不同的分成比例，按比例上缴中央，增长部分地方可以留成自用。与此同时，中央还下放了关键物资的配置权，也允许地方引进外资，这就极大的刺激了地方发展经济的积极性。有了主体性的地方政府，想法也就多了。虽然从中共国家制度上讲，全国所有企业、物资、人力资源的所有权都是国家的，地方政府只是管理者和经营者，也只能赚管理者和经营者的钱。但作为利益主体的地方政府，在经济发展起来后，却想把更多的利润留在地方，而非上缴中央，这很容易理解。事实上，地方政府也是这么做的，尤其是长三角和珠三角这些最先发展起来的地方政府，他们大办乡镇企业的同时，也帮乡镇企业隐藏资产、偷税漏税，还利用税前还贷、财政补贴等一系列优惠政策，千方百计把企业的收入留在地方。
面对这样的制度性掠夺，你要是地方主政官员，也会想方设法把收入留在自己手里吧。因此，这一时期，全国乡镇企业虽然搞得轰轰烈烈，中央政府财政收入占比不但没有增加，反而明显下降，从84年的 40.5% 下降到93年的 22%。 中央政府财政收入占比的下降跟地方隐藏收入有关，也跟八九学潮后国际贸易被欧美封锁，关税收入和海关代征税快速下降有很大的关系。总之就是，地方政府收入快速增加时，中央财政收入并没有随之增加。从中央政府的角度来看，你地方发展不起来也就算了，但你明明发展得红红火火，却没有充分上缴，这怎么能行？于是酝酿了两年多的分税制来了。其实分税制的本质就是中央跟地方将当时的利益格局重新划分，很明显就是对地方既得利益集团的严重损害。地方政府尤其是长三角和珠三角地区肯定不愿意，断人财路又杀人父母。当然中央政府也明白阻力有多大，但为了增加财政收入，加强中央对地方的控制力，又必须这么做。所以从一开始带队跟地方谈判的就是当时的国务院副总理朱镕基。因为动了太多人的蛋糕，朱镕基被称为铁血总理，也被骂了很多年。当时开放程度最高、增长最快的就是珠三角的广东省，而当时阻力最大的也是广东省。所以广东省的谈判朱镕基亲自带队，跟广东省的现任前任省长书记们谈，从电力、通信、石油到烟草、酒水、钢铁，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一摊子利益，都被中央拿走肯定是不行的。所以分税制在中央和地方对不同税种进行分成的同时，还制定了返还基数，以93年的两税收入为基数，以减少地方阻力，这才算谈妥。这里我们来聊聊分税制的具体内容，它主要涉及两个方面，税制改革和财政改革。我们先来谈谈税制改革的内容。一，最重要的就是对流转税进行改革。流转税顾名思义，就是在生产和流通环节对产品征税，其中增值税和消费税是流转税的两大税种。以前复杂的税目都被整合进了增值税，全国统一税率 17%。 消费税是在增值税的基础上对商品征税，税率因商品的不同而不同，比如白酒的税率是 20%， 高档化妆品、鞭炮税率为 15%， 实木地板的税率是 5%。 二是对所得税的改革。以前的所得税是按国企、集体、私企不同对象不同税率，改革后统一税种税率，税率为 33% 以及计税标准，取消税前还贷的政策，统一征收个人所得税。三，开征土地增值税，这个太重要了，它是土地财政的动力之一。这里顺便说下什么是税前还贷。我们前面视频里讲过，所得税是对利润征税，税前还贷是地方政府为了减少乡镇企业的纳税额度而实行的优惠政策，它允许乡镇企业在向政府纳税之前先用利润还掉银行贷款。比如一个企业的年利润是100万，那么它需要上缴的所得税就是33万，但如果它在上缴所得税之前还掉银行的50万贷款，那么它需要缴纳的所得税就是50万乘以33%，等于16.5万。这样地方政府就可以通过优惠政策把更多的利润留在地方了。取消税前还贷后，乡镇企业的所得税就必须完全上缴，留给乡镇企业和村集体的利润就会大幅减少，乡镇企业和村集体的收入减少了，支出却一点没少，那么他们就得从别的地方想办法增收。所以三提五统来了，各种乱摊派也来了。在中国官方新闻里，中国的农业税只有 6%， 简直是低得不能再低了。但农民真实的感受却是，
头水轻，二水重，三水是个无底洞。头水就是官方说的农业税，二水是三提五统，三税就是各种乱摊派。反正就是收完农业税和三提五统后，农民的一半收入都被抢走了。但乡镇政府的经费还是不够，就找一些企业个体户进行摊派，需要多少就摊派多少，肆无忌惮，毫无顾忌。所以90年代的农民特别穷，特别苦，平均每年的群体性事件超过20万起，但都被中共镇压了。然后是财政体制改革，主要内容是：一，按照税种来划分中央和地方的收入，中央税有关税、消费税、海关代征税和增值税，中央企业所得税、铁道、银行总行、保险公司总公司等部门的主要税种，地方税有企业税、地方企业所得税和上缴利润、个人所得税以及企业小规模税种。中央和地方共享税有增值税，中央 75%， 地方 25%， 资源税，海洋石油资源归中央，其他归地方。证券交易税，中央和地方各 50%。 实行税收返还和转移支付。为了照顾税收大省的发展积极性，税收返还以93年为基础，将原来属于地方支柱财源的两税，消费税和增值税，按地方上缴中央的数额全额返还，并以93年为返还基数，此后每年按该地区两税的平均增长率1:0.3的系数给予增量返还。比如广东省93年的两税收入是100亿，两税的平均增长率是 20%， 那么来年返还的数额就是100乘以括号1加 20% 乘以 0.3，就等于106亿。为了增加来年返还额度，广东鼓励之前欠税的企业补税，做假账增加两税，甚至追缴了早就倒闭的僵尸企业的两税。虽然跟广东的分税制是93年9月才谈妥的，但广东在剩下的三个月里突击追缴的两税明显高出往年一大截，以后每年税收返还都以93年为基数，再加上地方两税的平均增长率就是返还给地方的额度。地方以为突击追缴扩大基数就可以获得更多返还，却不知道按照中央制定的返还政策，返还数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在未来几年里越来越少。因为消费税全部归中央，只用计算增值税，按这个公式，地方税收的平均增长是 20%，而返还给地方的实际增长只有 6%。 从总量上看，时间越长返还的税收越少，94年这个比重为 88%， 到了98年这个比重会迅速减少到 54%， 十年之后则会下降到 29%。 为什么一定要把这些税收返还数据列出来呢？因为这是地方政府行为转变的主要原因。税改后留给自己的收入大减，地方政府也就没有心思再发展乡镇企业了。我们之前视频里讲过，因为增值税和消费税只跟企业规模相关，跟企业利润的关系不大，分税之后地方获得两税的收入大幅减少，因此也就没有动力再发展乡镇企业了。所以94年以后，乡镇企业开始大规模倒闭转制。跟增值税不同，营业税完全是地方税，而营业税的主要对象是建筑业和第三产业，其中建筑业又是营业税的第一大户，所以地方政府将扶持的主力放在建筑业上也就顺理成章了。尤其是02年税改后，又将所得税的分成比例由原来的央地各一半改成中央 60%， 地方 40%，这就促使地方政府更依赖建筑业。我们前面说过，分税治理有项内容就是开征土地增值税，其实土地怎么增值当时的地方政府也不清楚。直到98年土地管理法出台，地方政府搞土地财政的思路就越来越清晰了。土地管理法规定，在不改变土地使用性质的前提下，土地可以在农民之间、
转包、出租、互换。但是关键就是这个但是，如果土地要转为非农用地，就必须以国有化为前提，就是说农民对土地只有使用权，没有所有权。如果我想卖地呢，就只能卖给国家，而政府就是国家的具体执行人。也就是说，不管价格多低，农民卖地只能卖给政府，无论价格多高，开发商只能从政府手里买地。这就意味着政府可以以超低的价格征购农民土地，又可以通过招拍挂的方式以超高价格卖给开发商，获得超级地租的全部收益。比如政府从农民手里征地一亩5000块，卖给开发商时可能一亩50万甚至100万，这样中间差额就被地方政府赚走了。虽然平整土地三通一平也要成本，但相比卖给开发商的价格真的不算什么。乡镇企业快速扩张的时候，农民在村里就可以上班，但随着分税制的实行，乡镇企业的衰落，以及地方政府将发展的重点放在建筑业上，农民作为建筑工人开始大量流向城市。在这个过程中，地方政府积累了大量的土地出让金和已征土地，以此为资本注册城投公司，并以财政担保和土地抵押的方式获得更大的融资贷款来投资城市建设。这样一来，土地收入、银行贷款、城市建设、征地之间就形成了一个不断滚动的增长循环的过程。全国各地千篇一律盖高楼、卖高价，进而推动物价继续上涨，就是这一系列行为的结果。而这一系列复杂行为的源头就是分税制的施行。后面不管是08年的4万亿，还是15年的涨价去库存，与其说是救市，不如说是救地方政府。因为投资属性大于居住属性的房子，价格一旦下跌，马上就没人买了。房子没人买了，开发商就会减少买地，地方财政就会陷入困境。地方一没钱，马上就会出大事。明末农民起义的教训已经够深刻了，所以从主观意愿上，政府必须一而再、再而三的救市，因为救市就是救政权、救自己。而这一切的根源还是要追溯到分税制这个源头上。所以说，分税制决定了这30年中国的发展方向，也决定了我们每个人的命运。因为城市化不仅要建房子、建工厂，还要建大学城、建地铁、建高速。企业需要更多的人力资源，所以高校扩招了。原本考不上大学的，因为高校扩招考上了，进城上大学了，工作了，进而买房结婚了。一个国家的财税制度跟他的国民命运息息相关，只是很多人意识不到而已。冲破意识形态的迷雾，用更广阔的视角理解历史，理解我们生活的世界。我是墨迹，我们下次再见。